这是我从小一直长大的青梅竹马。美女，加个微信呗。不用了。加一个再走嘛。不用了。我想要带你，亲爱的，就在那。我们两个清楚对方真实的性格，别欠我一次了。知道了，下次还你。猫，我最喜欢的。也清楚彼此所有的喜好。可是他始终只是我的好朋友，一个暗恋了八年了。今天是毕业的最后一天，他马上就要给别人告白了。哎，你说我送他什么礼物比较容易成功啊？这个吧，男孩子可能会喜欢这种。毕业快乐！没事。过度反应是收到你的指令。你的情报怎么少？这不是我的呀，里面还有你照片呢。没事。有太多不可思议，你只能冷。这是我的。我只想去寻找。我喜欢你。无名歌。